后我的咳嗽呢很经典，就是我想可能现场没有人抵过我的时间，我大概有咳了4年这么久。哇，你肺还在吗？对，小孩国中都毕业了，很可怕。然后如果用程度来分的话，刚刚有分白天咳跟晚上咳嘛。如果白天咳我是6分的话，我晚上咳大概有9分。晚上比较渴，晚上比较咳，就是你一躺平的时候，它那个冷空气因为跟你的呼吸好像是平行，所以它就会灌进去嘛。那我印象很深刻的是，我生了老2要生老3的时候，就大概是已经咳2年了。那我也是因为生老2。感冒一直没有好，所以一直在咳。好，然后生老3的时候呢，大家都知道产前都会准备什么产包啊什么的。我不是，我就是准备枇杷膏，然后雪擦果，然后什么什么喉糖，因为我很害怕生产完在恢复室还有在在那个产房上面的时候，那个冷气你吸进去，然后你一直咳，你知道有多痛吗？就是你那个伤口它，那个很可怕，对。然后我的麻醉一醒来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会不会咳嗽，因为太痛了。然后整个过程就是这样咳到我们家小朋友。老3已经现在3岁，我是前半年才好的。你是说突然就好了吗？前半年，孩子长大就好了。巨精前半年才好，巨精前半年，夸张哎。对，然后好险我好了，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，你咳嗽很不方便嘛。对。然后我那天来录影的时候，对面还有一位小儿科医师，然后我跟妈妈们在聊天，那有的妈妈还怀孕要生产，然后大家家里都有幼儿，我就咳到一个不行，我就很不好意思。然后那小儿科医师看着我就一直这样。生意上来了，来，健保卡拿出来啊！好尴尬的。你现在咳嗽真的很容易被人家对，很尴尬哎。那你后来怎么好的？我后来就是试了很多的方法，就是中药补汤，然后什么都试了，然后吃了很多罐那个粉光参然后一直到是因缘际会遇到一个医师，然后那医师呢，他给我用了一个扩张剂。是气管扩张，对，它就是想办法让你的肺部不要这么敏感，然后处在一个拉长那个敏感的时间，让它可以稳定一段时间，然后你慢慢去修复它。那支气管扩张剂也是可以常用的吗？应该说 Grace 你的症状就是支气管过敏啊。医生给你的用药，应该说那个喷剂里面会有2个成分，一个是支气管扩张剂，还有一个它有个低剂量的类固醇。我基本上应该说会咳嗽会咳到那么久以上，一般来说你的真的是再让你咳下去，你就是叫气喘的啦。算你运气很好啦，但是你身体一定要好好保养，不然理论上这个状况应该还是会再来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因为我也是会像他这样子但是我就不敢喷那一个啊。就是支气管扩张剂，吸一下那个。因为我后来发现说，每一次的咳嗽都更难好，然后呢，就最后有点要喘起来的那种感觉，但是都没有喘起来。这个时候我一定要特别强调，如果说你有被医生诊断出，不管是你的小朋友或是大人有气喘，这时候我们现在的标准治疗方式是定期要喷那个类固醇，定期喷。然后真的你有状况的时候，再喷那种让你的气管扩张的。那现在有一种新的是2个合在一起的，就是你直接可以这样喷，那这样才保护你的气管，否则你的气管吸到冷空气，它就会松开，很敏感。那如果你在一个感冒痰一多，你就一样也是那个咻咻声就会出现。酷酷嫂这当中其实因为气喘这个病因其实占很多，所以我们刚才说，乙酰加低少，乙酰加低贵宾少，乙酰加低荤少，乙酰加低黑菇少，这就规定在黑菇少这个气状，对，黑菇少气喘的，对气喘。我女儿小时候也是，就看可怜啊，她这个都遗传到我，所以她小时候真的是有在喷那个，但好像后来长大也就。对，就说青春期啦。我们常说你在青春期之前把它度过，然后青春期这段时间好好顾身体，好好运动。我特别强调身体过后爱运动，或许过了青春期之后就会好。真的运动改善蛮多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感冒，当然对。这种话不能这样讲，不能讲，讲了就会出事。那我觉得运动真的还帮助蛮多的，对啊。你